哎呦我天，啊，撞死我了！走路看着点儿。你，哎，你脚呢？你咋悬在空中啊？我的名字叫青帝，脚踩云朵，因为我是神仙。如果我没走错的话，我想着就是人间。哎哎哎，睁眼，你不是在做梦，也没出现幻觉，没发烧，也没有疯癫。你不信我？我信你，我只是运气太差，所以习惯了保持警惕。你手里提的行李是？哦，这是空的。我这次来人间就是为了收集灵气。灵气？这冥记听起来好灵异，不会是要把灵魂取走，然后换成冥币？哎，灵气指的就是人间真挚的情感，我在寻觅拥有它的人，赐予其好运气。啊，所以有真挚的情感就能得到好运，对吗？对，每人都能参与，无论跑出高远，对吗？对。Oh my god， 这机会真的对我超宝贵。哦，天知道我这人有多么倒霉。俺是干音乐的，打鱼坛的混蛋，不给我反，心里玩都不给我砍，说俺是扶不上墙的烂泥毯子。凡是俺都吃亏的，谁想反击？有没有那个胆子？男子喊个几顿，山河给我谈，这个只能俺字，俺就辗转反侧，反思无日反击，散字散字散字弹字，一会电灵感知，下一秒灵感知，惨淡呐！我感叹运气太难转换了，我搁家拿手机都快把锦鲤转烂了。我天天爱上帝，可上帝咋从不爱我？哎，我听着就觉得心疼，你拜他都不如拜我，你瞧你这一身汗。啊，这天气确实太热，不废话了，快讲讲真挚的情感怎样来的。哦，就是无私情感流动，纯粹的感性，出发点不是自己的私欲，比如转运。哎，等等，你已经丧失资格了。什么？什么？从我告诉你规则的时候，起想得到好运的力，今天就悄悄进入了你的潜意识，造成了你以后每个要流露的这个都被糟践没了。起争执，我靠，那为啥你要告诉我规则呀？看来你是真的倒霉。草莓草莓。